家好，欢迎来到这个频道。今天要为大家讲解的是一个免费的，能在本地生成高质量人物图像的大模型。它不需要手动添加 LoRA 就能够生成漂亮的脸，而它最大的特点是，在光影细节方面也相当的出色。我们先看一下一些效果图片，它的效果能媲美 Stable Diffusion 3。这个模型就是 100XL Realistic Mix， 它最新的版本是4，但在此前这个模型有许多版本。我们可以在地址栏输入这个网址看一下，这里可以看到该模型的一些版本信息。那么到了 4.0 版本，在它的描述中，它在图像处理中增强了这些光影效果，还对之前版本的假脸问题进行了部分的改善，并且提出了一些生成图像的建议，比如半身图跟全身图的比例尺寸和一些绘图方式的设定。它建议采样器选择 Weller A， 半身图宽高比建议 512×768×2， 全身图宽高比建议1:2，然后再选择是否放大图像。如果是全身图，比例是512×1024的，建议开修脸 CGF 设定为7就可以了。等一下我就会教大家使用这些模型，我们将会使用 Stable Diffusion 这个软件。现在你看到的就是一张使用 Stable Diffusion 生成的图片的效果。这个光影、脸部细节都是很细腻的。首先，大家需要下载它的大模型。大家可以在这个网站点击这个地方进行下载，例如这个 3.0 版本、2.0 版本点击这个地方， 1.0 版本点击这个地方。如果要下载最新的第4个版本，大家可以输入这个网址并点击这个地方。它的大小是 6.62 GB， 使用 Stable Diffusion 就可以加载这个模型。关于如何完美安装 Stable Diffusion， 大家可以在本频道寻找这个影片进行学习。左边的是英文版，右边的是中文版。在你成功安装后，就会出现这样的使用界面。下载的大模型可以放到 Stable Diffusion 安装目录的这个路径下，例如我下载过的 3.0 和 4.0 版本。然后你可以在 Stable Diffusion 界面这个地方就会看到下载的相关模型。在你界面的左上方可以选择相关的版本，例如 3.0 和 4.0。 如果看不到模型，你可以点击这个地方刷新一下就会看到了。那么接下来如果大家要跟着我操作，你可以按下键盘上的屏幕再图按钮，然后把这些提示词以图片的形式截取出来，然后在浏览器输入 Image to Text， 点击打开这样的网站，然后上传你的图片进行转换，就可以得到这些提示词。你就可以复制这些提示词，回到 Stable Diffusion 的界面，把这些提示词粘贴下去，你就可以使用了。接下来我刷新一下页面，重新开始制作。记得第一步，在这里选择最新的大模型，然后在这里输入一些正向提示词，在这里输入反向提示词。采样器选择 Weller A， 这里保持为20， CFG 继续使用7，这里输入一个种子。那么我跟大家需要说一下，目前这些信息我们需要生成一个类似于图片中的女孩，但衣服、打扮、灯光都不一样的图片。那么因为呢，这个是半身照，作者建议宽高比是512×768。如果你要放大再乘以2，那么我们看一下512除以768，宽高比是0.66666。
那么我想修改一下实际的高度，这里高度设为1120，那么要计算它的宽度，就是用这个比例乘以1120，得到的高度就是746，这里输入746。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点击 Generate 生成一下，这个就是它的后台 CMD 的工作情况。好了，图像终于生成了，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效果哦。脸部细节、光影效果都非常细腻，并且非常真实哦。大家喜欢的，可以点击这里下载一下图片。那接下来，我要生成一个类似于这样的图片。那么同样的，在这个地方输入反向提示词，大家可以选择是否修改。这个地方必须输入新的正向提示词。那么其他的参数可以保持不变的，例如这个20，这个5或者7。最重要的是设定图片的宽高，因为这个图片呢是个全身照，作者建议它的宽高比最好是1:2，大家还可以尝试一下1:1或者是0.75。不同的宽高比会影响输出的结果，例如人物相同，但动作衣服可以是完全不同的。如宽高比是1:2，width 设定为512，height 就可以设定为1024。如宽高比是0.75，当 height 是1024，width 就是768。那么我这里尝试设置为768。那如果你要把图片放大，可以展开这个选项，在这里选用一种放大的计算方法。例如选择这个地方会选择放大的倍数，这个地方设定重绘变形幅度，这里做位测试，放大倍数选小一点吧，勾选这个选项，点击这个地方，设定为随机的种子，点击 Generate 生成一下，那新的图片就生成出来了。接下来我想生成一个这样的图片，为了加快生成的速度，我关闭一下放大功能，宽高比选用1:1，height 也设定为760，这次和原图使用一样的宽高比，就是1:1，点击 Generate 生成一下。好了，效果图出来了，我们在这里点击一下，可以获得它的种子。那相同的设定，大家可以使用真人大模型 V7 对比一下输出的效果，其他参数基本不变。种子 seed 可以设定为-1，因为每一个模型一样的种子对应的参数是不一样的，一个模型的种子不应在另一个模型来使用。那同样参数使用 V7 生成的效果是这样的，很明显的在光亮度方面要朴实一点。那么这些提示词是可以自定义的，大家如果要更好的参数作为测试例子，我还是建议大家呢，使用它官方下面用户提供的参数，例如这些，例如这个图片，你可以点击它一下，这里就会出现它的提示词，但是它是韩文的，你可以把这个韩文翻译成英文，或者翻译成中文，然后在这里输入。现在你看到的就是输入韩文提示词生成的图片效果。如果我输入英文就是这样，如果输入中文就是这样。那我刚刚呢就直接在这里输入了韩文，这个地方有它的图片大小，我们先计算一下它的比例，1392除以2040，比例就是0.68。如果高度是1000，计算它的宽度就是1000乘0.68，那它的宽度就是682。那么点击 Generate 以后，就会生成这样的图像。可以看到，这个图像脸部细节、光亮度效果都是不错的。这里可以看到它的种子。那
那么有一点要注意的，因为它这个提示词描述的过于简单，所以用一样的提示词，每次生成出来的图片可能都有所不一样。我们呢，先把这个图片下载一下，然后呢，重新把它的种子 seed 设为-1。我们重新生成一下，好了，结果就出来了。大家可以看到，同一样的提示词，如果过于简单，每次生成的图片呢都可能不一样。使用所有的大模型，这一点都需要注意的。这是题外话了。今天的重点是这个模型的脸部细节和光影效果。先刷新一下页面。那接下来呢，再给大家展示一个效果。我们在这里输入反向提示词，这里输入新的正向提示词，这个地方设为5，这里的20不变，种子 seed 设为这个，采样器继续设定为 Valor A。那么因为我们要生成一个半身照片，所以宽高比例最好是 0.66， 所以如果这个地方 height 是1000，得到的宽度就是666。好了，我们生成一下。好了，效果图生成出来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光影细节还是相当不错的。接下来，我直接使用这个大模型，生成这期教学视频的封面。输入新的正向提示词 ，CFG 改为7，height 改为900。那 0.6666乘900，得到宽度约等于600。输出图片数目设定2，点击 Generate 生成一下。好了，效果图就出来了。我们看一下，可以看到图片的光照和阴影处理都很好，面部细节也非常的漂亮了。在这里也要提醒大家一下，正向提示词描述越详细，生成的效果图也会越好。喜欢的可以先 download 一下。那么今天关于如何使用这个最新的真人大模型去生成我们想要的一些图片呢，就讲解到这里了。如果喜欢我讲解的，记得点赞订阅这个频道，谢谢大家。